我因为经商负债，开始接触安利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我们家装的水，吸附的。没有那么脏的，只是说谢谢你，谢谢你，那个老板感谢。那一年的 SARS 让我们重新思考健康的重要性，还有如何能够给家人更有保障的生活。因此，我们下定决心投入安利事业。成功是要付出代价的，是真正知道安利的价值。做安利也是一样，安利是奖励努力的人，是鼓励成长的环境。我们把握每分每秒的学习，培养更多的专业，让自己能够拥有解决问题的能力，让伙伴过上更好的生活，包括我和你的小女儿。爸爸，可以不要再讲安利吗？我们相信安利的好，终究能被看见。然后刚刚还有，那我这边要怎么跟他分析？那你刚刚说善行评估了吗？我们吃饭的时候不要讲安利。说实话，从一开始只是为了满足马斯洛的理论，生理与安全需求，到现在我们竟然可以往更高层次的自我实现而前进。我们发挥了利他的精神，让伙伴找回人生的选择权，过上更好更健康的生活。我们的生命因为安利，因为伙伴而更完整。